大家好，这里是天阿夏 TV， 我是 Music in the Sky 天音天音。那今天录影当天呢，也是天音的生日啦，所以呢，戴了一个可爱的生日帽子。那希望呢，所有八月的狮子座宝宝们都能生日快乐，越来越棒。好啦，那天音呢，这次的假期呢，也是去了一趟北京。不过天音不是因为休假，而是去工作。还是我们现在就不要录影了，因为真的太累。开玩笑啦，那既然非常累呢，天音就要来给大家介绍一些非常好吃的小糖果，这样在很累的时候才能给自己补充一些元气。那今天呢，天音给大家挑选的这三种糖果包装都是非常的可爱，然后呢都是非常不一样的味道，所以天音也很好奇，因为这三种天音也都没有吃过，所以天音今天也好奇这个三个味道到底怎么样。那首先来看这个，因为天音喜欢它里面有杏仁，所以我们先来拆开看。哒啦啦啦，哇，它糖果很可爱耶，很漂亮，看它长这样，非常小清新，颜值非常高的一款。好，我们现在来吃吃看咯。因为它是糖果，它不是软糖，但是它里面有那个杏仁，然后你就吃进去之后就会非常的香，然后甜甜的，非常好吃。好好吃哦，这个我觉得啊，这个小零食啊很适合现在吃，非常香。这两个，这个好了，它是青葡萄口味。哇，你看，它是很可爱的绿色，也是非常可爱的包装。我觉得现在糖果真的是都做得太漂亮了，所以才会越吃越胖。啊，不会啦，那我们来试试看这个青葡萄口味。你看它就是这样的一个很可爱的糖果，绿绿的很可爱，对不对？它就是很浓的青葡萄的香气，然后呢相比较这个来说，它就是味道比较清淡，没有那么浓，没有那么甜，所以可能不喜欢很甜的呢可以吃这个。好，那吃完这个青葡萄之后呢，最后我们要来看这个薄荷口味的。那夏天因为很热啊，所以大家可能也会选择一些这个薄荷口味的糖果。哇，你看是非常可爱，就是那种 bling bling 的颜色，你看很漂亮。可是因为天音自己喜欢吃甜，我是偏甜的口味，所以我不太喜欢就是很凉的口感。哇，很漂亮哎，你看它是这样子透明色的，我试试看哦。你看它那个图片上它有画，它其实有夹层，它就是两边那一层是，就我现在吃下去它又有一种凉凉的口感，因为它有薄荷在里面，但是呢它又不会像一般的薄荷糖那么凉，它就是有一种牛奶跟薄荷夹杂在一起的感觉。好吃哎，我难得吃到薄荷糖很好吃的糖哎，好吃哦。好了，那听今天试吃的这三种糖果呢，我可以说是都没有挑到地雷，我觉得三种各有各的好吃。那如果天音要选第一名，那就是当当当当，还是我们这个杏仁口味的糖果。那天音真的觉得这个糖的颜值非常的高，所以喜欢吃的朋友们可以买来吃吃看哦。那天音今天的吃货放送呢就到这边啦，那希望呢大家都可以吃好吃的糖果，继续看接下来的节目咯。那最近呢，韩国娱乐圈也是非常多的欧巴欧尼们要回归啦，那现在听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最近要回归的我们的欧巴欧尼们。那首先天要来说的就是我们的太阳终于在时隔3年2个月之后回归啦。那这一次的新专辑的名字呢叫 White Night， 新歌也是非常的好听。
啊，听自己是非常喜欢太阳欧巴的声音，俗称呢就是吃 CD 长大的歌手啦。那我们太阳这次的专辑呢也是非常的棒，希望大家都要多多支持哦。那说完我们的太阳欧巴呢，听也要来说说我们的宣美欧尼啦。那在跟 JYP 解约跟签约新公司之后呢，我们的宣美也是时隔三年要回归啦。那宣美呢一直以魔鬼身材著称，这一次也是非常非常美的要 come back。 那听作为女生也是超级羡慕宣美的身材，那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多支持宣美这一次的新专辑哦。那不知道大家最近都在看什么电视剧呢？那天音啊还是一直在之前三流之路的余温中出不来，真的是非常好看。那最近呢也有非常多的电视剧要首播了，天音今天就要给大家来介绍两部。那首先呢就是我们 KBS 热播的 Manholer， 那是由金在中主演的，那这一次呢也是引起了非常多的讨论。他讲述的、是一个男主角为了要挽回女主角阻止他一周后的婚礼，所以啊进行了一种穿越的故事，感觉是非常的好看，而且我们金在中欧巴的演技也是非常的棒，有兴趣的小朋友赶快看看吧。那下面一部呢是经常以出神剧著称的 TVN 啦。那像之前有鬼怪啊，非常多的电视剧都是 TVN 拍的。那这一次呢由金南吉还有金雅中主演的名不虚传也是马上要首播啦。那他讲述的呢也是一个穿越的故事，讲述啊在400年前的朝鲜呢非常有名的针灸师呢穿越到现代的故事。那我相信啊这样的组合也是非常的有趣，有兴趣的要期待哦。那今天呢不仅是天音的生日，而且我非常高兴的要迎来两位欧巴从军队回来了，那就是我们的昌明还有崔始源。那两位欧巴呢今天同时从军队回来了，我想我们的粉丝们一定非常的激动吧，希望啊两位欧巴们都可以赶快展开活动回到我们的视线中哦。那今天的节目呢差不多就到这边要结束了，那听呢在这边要祝贺所有八月生日的狮子宝宝们都能开开心心生日快乐咯。然后呢我希望大家都可以越来越开心，在八月能够获得自己最好的未来。那今天呢就到这里啦，天阿夏 TV， 我是 Music in the Sky， 我们下周再见，拜拜。